可能也是，就是当一个人一旦设定一个目标之后，然后坚定的朝着这个目标去前进的时候，他会摒弃一切的风声雨声，对，他只会朝那个目他可能标都看去，不到周围的那么多的看不到信息啊。他说他曾经投过200份简历，提到这个点，说实话，我真是狠狠的共情。就我当年还没有考上华东政法，我曾经在那个苏州的春招会上，我投了估计也得有100-200份简历吧。我说上午大概9点多我就到那个会上去散发自己的简历，一直到6点人家收摊了，我没有收到一份这个面试的邀请，所以我当时我很崩溃。这也是我后边去考研，想转型这个做律师，包括提升自己学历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契机。就是人生的每次低谷，其实都是你做出改变的一次契机。另外他的家庭观念应该挺重的，对。怎么还没回去啊？现在就希望我还是离家近一点，但是他们还是很尊重我的选择，就是我感觉。你的父母希望你离家近吗？我爸说的是说，我觉得哪里对我发展好，就希望我去哪里，就是让我不要考虑他们，就是说我不想把你绑在我身边，我是蛮能理解的。而且我当时就是，也是看某小组的时候看到陈功东西，还收藏了那个浙江公务员考试的一些资料。哦，他想回浙江去当公务员。就是对于他来讲的话，他可能会就是觉得我虽然现在取得一些成绩，一方面是有我自己努力的一个因素在，但是我觉得他肯定会觉得还有一部分就是来自于他父母的牺牲，这样的一种支持。我觉得他就是在一个非常年轻的年纪就做出这个决定，其实是需要非常大的勇气的。他其实所有的社会资源，所有的工作的积累积淀人脉都在这个城市，然后他要把这些东西都放掉，然后再回去陪自己的父母。所以说我觉得就是我想到那个乌鸦反哺，就所以我觉得陈国恩真是不愧是我的 pick。 我觉得其实是无数个在离开自己的家乡在大城市打拼的青年的一个缩影，都会面临这样的一个选择。他爸束缚了孩子，对，我觉得这就是他们的伟大之处。是，哎，我就老想要做一个非常出人意料，或者想出一个很有创造力的点子，让别人一看，就第一句话就想说哇塞。我觉得他的发言非常真情实感，我感觉我当时那个处境跟他现在这个处境其实多少是有点相似的，所以我特别能够理解他。我觉得他背负的东西太多了。第一个，他有自己的孤注一掷，他本身是被淘汰，然后打电话说我要进来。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点，就是他背了一块招牌，清华大学的招牌，对吧？就是人在压力特别大的这种情况之下，就是会容易导致自己的这个判断力没有那么的敏锐，所以你特别想做到面面俱到，但你往往就是做不到，对，面面俱到。但是不管怎么说，对他这种态度，我个人是非常赞同的。就是我一直认为，任何一个人为了去证明自己，希望获得别人的认可而去做出的任何努力，这件事情本身都应该值得被歌颂，而不应该被批判。而且我觉得，其实从最后的这个结果来看，他只是暂时的离开了 offer 这个节目，但是他通过自己的努力，然后也打动了老师，对，最后老师给了一个在线下在节目之外的一个实习的机会。那辉哥有没有对你来说就是印象很深刻的实习生？陈国恩。为什么呢？因为就是我有关注到这哥们儿呢，他以前他的第一专业好像不是建筑学，这个呢就引起了我强烈的共鸣。就像我的第一专业我也不是学法律，我学的是销售，我转型过来这个行业。好像第一期他的排名不是很靠前，但是第二期他顶住压力拿到了第一名。这个就是逆境中翻盘求生的这种能力特别让我佩服。另外呢，我觉得就是他跟人沟通的时候情感特别特别的细腻，我觉得简直就是世界上另外一个我。有很强的这种自我投射在里面。我觉得人总一直都会问自己问题，就是你的生活，你的工作是你想要的吗？你真的会想在这个领域工作20年、30年吗？你想成为这个领域的专家吗？就不管你是在我要快毕业的时候，对，或者你工作3年之后，或甚至4年、5年，你都会面临到这样的一个问题。对，因为像在律所里面的话，你会发现很多人3年是一个坎儿，因为从3年他可以从初级律师变成中级律师。对，很多人会在3年级的时候就已经离开律所，而去做法务或者是做其他的职业。对，所以我觉得大家都在一直都在调整自己的方向，我觉得就是要多去试一试一下，你只有真正去做。做了之后，你才知道自己适合什么，喜欢什么。对。